你给我说清楚，你是不是又拿冲击起子去钻孔？我以为可以啊，它长得就跟棋子头一样。你以为长得像就可以乱用？那你怎么不拿剪刀剃头？冲击会让钻尾变钝、断裂、报废。钻尾这东西只能用纯旋转的推头电钻。那难怪我一跟你大报废上市。对不起，蓉嬷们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以为钻尾能承受我对工具的热情。记住，不能冲，不能震，只能稳稳转。再乱用，我银针伺候。